挑战去骑鸵鸟，我这体格子，我骑鸵，看看我玩的就是真实。我这鸵鸟能不能让我骑下来？你是看这200斤，200斤骑200斤，这我给你找个大点的吧。没我壮实啊！这肌肉，哥们儿练过呀。扶着他。不是难受是咋的？他驮不动啊！哎呀，他驮不动！哎呀我！哎呦我！没有，路上没有。好，现在我们上车了。先让他抓一只吧。这我体重过大，现从外边运过来的鸵鸟，戴帽子来的。这个300斤最大的了，我看他什么状态。挤上去。哎呀妈，他也不行啊！别叫，别加到你。他腿嘚瑟，我能感受到了。他要把往左边打死。往左边打死。把这个兄弟放下来。预备，跑！好，骑白龙马那个。谢谢，真有劲啊！你给我干起来了，你真有劲。挑战完成了啊！挑战完成了。后援，他累得直喘气儿呢。